啊！你是讲少女讲电话，讲安尼笑嗨嗨，你唔惊死哦？但是他死在你的手头，哪有什么要紧啊？志文啊，伊要陪我出去行行。代志就千万唔通甲我想的同款。你莫安尼啊！我即马是你的顶司，你要听我的话。阿嬷，我即马伫行政部协调一寡代志，可能赶袂好。骗我，玉如甲洪杰两个人真正有爱买。三立台湾台29频道，拜一到拜五暗时8点，炮声山多利家店。